小很乖，妈每天很早来，他过节之后会回来。哦。这小布娃娃，姐姐写信给他玩。有唱过，我钱啊，安尼变到咧搞饭店哦，我回去就饭店。啊不，找到你。来过。你看阿爸哦，较高尚较水啊。立信，立信，你这做啥？我咧讲话你有听到无？我今仔规工我咧梦想梦想。